小猫咪咪和小兔阿布他们来到了小河边。阿布，我们就在这儿钓鱼吧。好吧。为什么呢？钓鱼是一种修身养性的休闲运动，钓鱼人能够在平静的钓鱼过程中体验人生的滋味。这时，一只蜻蜓飞了过来。阿布，你看，一只漂亮的蜻蜓。嘘，咪咪，别吵。阿布，我抓住了蜻蜓就回来。哎，咪咪这孩子。你往哪里跑？你往哪里跑？你往哪里跑？你来呀，过来追我呀！蜻蜓像是故意和它捉迷藏，一会儿飞上山坡，一会儿飞进草丛，怎么也抓不着。哼，不玩了。哇，好大一条鱼啊！只要有耐心，我相信你也能够钓到一条大鱼呀。没一会儿，一只蝴蝶飞了过来。看，蝴蝶，我去和它玩一会儿就回来。你呀，就知道自己贪玩，不和我一起钓鱼。蝴蝶，蝴蝶，和我一起玩吧。你不是在钓鱼吗？没关系，就玩一会儿。这样不好，做事可要专心呀。算了算了，不玩就不玩。哇，终于上钩了。A moment later. 真气人，我怎么连一条小鱼也钓不着？钓鱼不能三心二意，你一会儿捉蜻蜓，一会儿捉蝴蝶，怎么能钓到鱼呢？阿布，我懂了。没多久，蜻蜓和蝴蝶都飞来了。小猫咪咪，和我们一起玩吧。嘘，我正在钓鱼呢，你们自己玩吧。太好了，这下咪咪是钓鱼的时候就要一心一意了。阿布冲，小猫点头微笑。过了一会儿，小猫大叫起来。大鱼上钩了，大鱼上钩了，我实在是拉不动了。阿布，大象，蜻蜓，蝴蝶，你们4个快过来帮我一把。我们来了。阿布和蜻蜓、蝴蝶一起帮小猫拉，终于拉上来一条非常大的鱼。大家围着大鱼又唱又跳。太好了，终于成功了。我们终于钓上一条大鱼了。可见，我们只要齐心协力，
就一定能成功的钓到一条大鱼的。做事可不能三心二意哦。你只能看到的就只有这个，那就是转场画面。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次再见。